里写，注定别一直在狼狈无言，沉浸在虚假世界，还以为墨镜多真切，笑颜明媚，甜言不菲，却是把城市偷走的贼。如何应对，多装麻也不会累。假话都有哪些？说成了情话的迷惑迷迭，失落了写成凋谢，心跳在匆忙上冷却。错误时间，错误地点，错误的对白和画面，你的谎言只剩笑到了今天，尚未期限。嘴角弧度万里干的假是假装漂亮的笑脸，眼角再大了一点，终不再楚楚可怜。冷漠敷衍太明显，是个需要的真实的假面，人心的百变，没表情哄骗，说破谎言，做个陷阱誓言。想对你有威胁，这样的关系够不够特别，让所有纸张碎裂，封锁在暧昧的季节。你的双眼还缺些美，需要加长方式去点缀，虚如玫瑰，结果浮夸就不枯萎。情话都有哪些，比上场画个深度更贴切，把再见装成感谢，藏几个虚伪的轻蔑。错误时间，错误地点，错误的对白和画面，我的谎言只配合到了今天。角色扮演，嘴角弧度弯一点，嘴角是大嘴标准的笑脸，眼角再淡了一点，妆容不再楚楚可怜。冷漠敷衍太明显，是否需要戴真实的假面，人心的百变，没表情哄骗，说破谎言，做个陷阱誓言。我是 SN48 的胡小慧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 的刘淑贤。谢谢大家。差点下去了刚才。对，我们俩刚商量着就要走下去了，一想啊、哦、还要说话呢，赶快跑回来了。主要是表达一下对大家的感谢吧，然后谢谢大家给我们投到这个名次，然后让我们可以得到这样 一个舞台。对，哎，我发现我们今年和去年一样，哎，都是第四名。对，然后也很喜欢这个舞台，希望大家也能喜欢。我们呢就是给大家准备一个小才艺。好，三二一。每条大街小巷，每个人的嘴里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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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呀，恭喜恭喜恭喜你。希望大家今天啊看得开心啊，恭喜大家啊，解放啦，拜拜。